那个，你这演的不也挺好的吗？那明天要好好演啊，我走了。钟宁，你疯了？你干什么？你放手啊！或许当初分手的时候，我就应该这样抱住你了，青青，我……你想说什么？说爱吗？钟宁，2年前你就不爱我，只是因为入戏，所以自欺欺人。2年后你还是不爱我，只是又开始入戏了，所以就遗憾了。不是这样的，青青，你误会我了。我没有误会，钟宁，不管你爱还不爱，在我这都已经结束了，是我的错，我不该重蹈覆辙。什么约定、入戏，我不干了。对了，小美，我有个问题想咨询你。就是啊，我的一个朋友吧，最近遇到了她分手很久的前男友，本来大家以为都翻篇了，没想到她这个前男友突然对她过分热情起来。你说她这个前男友是不是想复合？一个朋友的前男友，还热情想复合？哎呀，青青姐，你干脆把钟老师身份证号得了。怎么，你俩有情况啊？那就让我和小虎来帮助你们这对有情人吧。只剩一个位小置虎，了，生日快乐！算了，勉强让他坐吧。小虎，红包发你了。你确定今天是你生日吗？我怎么记得日子不对啊？这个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大家都高兴，小虎也高兴嘛。对对对，那个青青姐，谢谢你们给我过生日，我敬你们一杯。喝呀，你不是要看他们酒后吐真言的吗？我也敬两位，祝两位啊心想事成，演出顺利。他酒量差，我替了。也可以，也可以，我们继续啊，还继续，继续。不信喝不倒你们两个口是心非的人，快去谈恋爱吧。你怎么站那不出声啊？属猫的，怎么呆呆的没反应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又要跟我冷战？哼！哦，原来是喝多了呀，亏你刚才装的那么清醒。不过我们高冷的钟老师喝醉了，居然是这个样子的，有趣。哎呦，不说了，我得找药吃去了，你快走吧。这儿疼，这儿也疼，暖一暖就不疼了。钟宁，你到底是醉了还是没醉？万青青，控制你自己。没醉，要青青。